什么是输，什么是赢？要占拼一定输定。什么是有，什么是命？打拼草头啊也会出名。暂时的成功免大声，也不知输赢。金色的爱情也会互人惊，免悲伤，免着惊，最后才知输赢。什么是输，什么是赢？要占拼一定输定。什么是有，什么是命？打拼草头啊也会出名。暂时的成功免大声，也不知输赢。金色的爱情也会辜负人行，免悲伤，免着惊，最后才知输赢。暂时的成功免大声，也不知输赢。金色的爱情也会鼓人行，免悲伤，免着惊，最后才知输赢。来，咱各位亲爱的阿红无所不谈，咱这网友观众大家午安，大家好。又搁甲咱这阿红无所不谈这个节目，咱这个节目是每礼拜一、拜三、拜五下晡时2点开始，那么到4点。由阮由小弟阿红成困，甲咱朋友共同探讨，那么社会事、教育事、国家事，以及到一寡这个不公不义哦。那么来，咱今日这个新闻吼，由阮这个算生头案。这个音呢就是生嘛吼。那么生头案，伊讲开冰箱，伊这个生头看到我，单车做那行者煞戆去啦。这敢安尼？所以阿红定定伫咧讲，就是讲看新闻你要注意，安怎讲？阿红的时阵早起明明有一则新闻，伫咧讲大陆访问因某，因某讲法伊阁无共款。到底是毋是讲无共款？毋是啦，本来人就无讲安尼啦。
一寡新闻媒体啊，风声放映啦，啊，就共讲哦，因某诶孙安尼啊，因为有闻到一个臭味，啥物啥物安尼。所以我有当时啊，我定定伫咧讲，这新闻若要害人一个手了呢，啊，要助人嘛是一个手了呢。那么咱来看这个新闻，开冰箱，生这个人头，哇，看到我，因某惊一个就对啦，因某就已经转去大陆啊哩。那么生头案凶险陈家户，即个大陆因某啦。什么老苗苗啦，水水啦，老苗苗。那么面对福建公安侦讯的时阵，证实伫冰箱发觉陈婉婷冰冻的这个人头啦，拍开冰箱，闻到一股这个生肉，伊讲生肉般，这个假算讲。臭味就对啦，伊讲我想整理一下，伊讲伊想要整理一下啦，就拍开袋啊，看看到底内面是底什么物件啦。结果看到一粒激动的这个人头啦，目睭的时阵小可开开，哇，看到我，我脚软啊，就坐遐啦，敢安尼？咱听到小思考一下，小思考一下啦。安怎讲？伊若真正看到安尼，难道伊袂去报案吗？对毋对啦？所以我感觉真奇怪，这新闻这中国时报，这中国时报，来，咱这下回咱大家来听阿宏报告新闻来甲解开一寡谜啦。解开一寡即个新闻拢乱来乌白写，安尼大家才有智慧，毋通来看新闻，你甲想讲，看即报讲安尼，看迄报讲安尼，你到底还要相信啥啦？那么当我算讲回神过来就对了，拢无讲出一句话啦。那么徛嘛徛袂起来啦，才想讲要去叫老公啊，想会到的时阵呢，一个滑头呢，只看伊徛伫咧门边啊，用一副的时阵呢，要食人的这个表情，看到我安尼啦，安尼这新闻的时阵呢，讲甲安尼生，你甲想看觅，所以时阵呢，我安尼讲袂落去，我真正讲袂落去啊。来，咱来甲解开伊这个讲的是毋是白贼话？那么迄个时阵的时阵呢，因为讲因翁嘛要甲抬啦，因为真，伊讲的时阵呢，敢若的时阵呢，伊真正得了无命就对了，那么老这个时阵呢，老车啦，算讲伊等因某啦，老的因某就对，但又讲家己可能就想到这个灭口啦，这个时阵赶紧倒回这个大陆伊的这个厝诶，敢安尼？在这个大陆录制这个口径的时阵，不断强调不爱回去台湾啦，但又讲会遭受到这个陈家户的这个报复啦。敢安尼？所以我感觉伊是你要赶紧转去，敢有法度？拢咧骗迄大家时阵无去大陆娶到某诶，你要转去都爱经过管区诶呢，对毋对啦？搁经过诶时阵呢，这个台北迄个。什么啊？出入境管理局的呢？对不对？
啊！咱是讲爱因翁同意的呢，毋是讲伊家要转去就要转去呢。来，若有讲的时阵，家己随要转去啦。我毋知影讲即摆有改无啦，应该无改啦。哦，要转去的时阵，伊来的时阵呢，拢爱经过翁，哦，了后的时阵呢，还佫什么款的理由要转去？哦，啊，你甲想讲，干嘛呢？生？啊，咱来个讲，即个时阵呢，拄啊，迄是中国时报嘛吼。啊，即个是联合新闻网来。那么生头案，因母仔囝见面谈定的即个二兄啦，激动就发冤枉啊，冤枉啊！啊，你家想，啊，即个就发冤枉啊。那么家己阮是即个。分尸头案咯，那么死者陈婉婷的这个二兄，那么由原法人来行凶，那么坚持唔知影、袂清楚，唔是我。那么检警前天测谎，历时5点钟久啦。刑事局表示，会用最快的这个速度，会用真紧的这个速度，做出判托的这个结果的。那么陈婉婷遭受分尸，互人甲生头案。那么检警掌握到陈女二兄涉及这个弹尸，包括笔迹，啊，甲的时阵呢，检定等侪项的这个事件，甚至的时阵呢，连陈母拢指认这个监视器翕到手干迄家粪扫地啊的这个查甫就是因囝。那么，但呢，由原是否认到底。那么，承办检察官李志明前天提讯的时阵，但呢，那么问但呢就对了，问这个嫌疑犯因二兄。那么询问结果了后，经陈同意安排刑事局人员实施这个测谎。那么历时5点钟久，那么暗时啊将近8点啊才结束。好啊，你甲想，这疲劳轰炸咧，疲劳轰炸。较早啊个较迄款诶，较早即摆啊个有迄个法令，暗时啊你若无爱接受即个侦查吼，都袂使啊。哦，即摆就是讲人权嘛，较早毋是哦。较早你若甲恁问。暗啊，甲你问半暝啊，佮甲你问安尼啦。啊，因为迄办案人员哦，拢分配嘛，分配伊上班制，你分配来，上班8点钟过，你这8点钟过你甲问，哦啊来，即马接班换我，这8点钟我甲问安尼，疲劳轰炸较早咧办案是即种，啊你甲想看觅，啊袂困诶，无法度通困啊，哦较早是安尼，哦即马。半暝啊，时阵，都爱嫌疑犯同意安尼，才会使得着。那么，家己地检署指出，测谎题目由监视专家那么来拟定测谎。结果由刑事局的这个人员连夜带回台北，以最速件来判决了。
什么叫做判读？就是咧讲伊咧讲诶有事实无啦？伫问安尼，啊你答诶是毋是有事实无啦？开始就爱检查啦，就爱调查啦。啊嘛无一定讲诶时阵啊，测谎会100%会准。有话安怎啊？话平常时啊，都紧张诶人啊，是毋是安尼？迄测免会准，迄袂准。迄话真正，你若迄落啊问一句话也使，你若迄落讲一句话，就讲袂出来啊，是毋是安尼？那么，等咧测谎诶时阵，心情淡定啦，无伤真大诶，即个情绪起伏啦，好对毋对啊？啊，若安尼生，伊若讲测谎，若通过啊，毋着爱甲放出来咯，我是毋是安尼？是毋是？啊，伊嘛是讲过做参考啊，好对毋对啦？好伊就要甲你看啊，歹伊就讲你做参考啊。那么刑事局测谎，那么一定会即个专业啊，甲公信力啦。算讲伊迄个器具啦，哦，测的是迄个测谎的即个器具。会使讲正确就对了，啊！即种学外国的，即种学外国，那么实务上，袂少判决拢是采纳刑事局测谎的即个结果了。但是刑事局认为讲本案当事人领有精状的即个手册，测谎无容易啊来判脱啦。啊，敢若无容易判脱，咱就过去。对毋对？啊，讲安尼，咱就搁去甲切要创啥呀？我感觉即种诶，就是拢假讲诶，就对了。啊，你咧做嘛，拢假做诶，是毋是安尼生？啊，哪有人咧办代志办安尼生诶啦？啊，伊讲爱格外诶，即个慎重啦。什么叫格外慎重？对毋对啦？啊，那伊若讲啊，我著承认啊，安怎吼？啊，这就甲采信啊。伊若讲我著无承认，啊，这我著无甲采信，是毋是安尼生？啊，刑事局，那么本案当事人领有这个精状的这个手册，测谎无容易啊来判脱啦。那么但呢，而且辩护律师姓刘啦，刘将伊表示啦。那么虽然伊的这个当事人征婚的时阵，冷静清醒啦，回答问题的时阵逻辑分明啦，你也听好哦，逻辑分明哦，看袂出是即个症状的啦。但是伊有缘认为讲，对领有症状手册即个当事人进行了测谎无恰当啦，无论是结果拢难得有绝对性的即个证据力啦。那么检方对此不予置评啦，所以我都讲就是安尼啊。你既然就讲这个症状诶测出来是安尼，袂正确，啊袂正确是安搁咧测啦。啊，照律师伫咧讲伊咧受测诶时阵，伊咧边啊，对毋对啦？啊，一问一答拢真逻辑啊，是毋是安尼先？对毋对？所以即马就是安尼，你若有安怎哦，一赶紧诶时阵安尼，爱开钱就对啦。请律师啦，爱开钱啦，保障啊你的这个权益啦。啊，这若无律师，恁甲出在于办案人员讲啊，即你甲看办案人员念咧讲安尼，念咧讲安尼啊，是毋是安尼？那么但女的这个囡仔结束测谎了后啦，主动请求检察官，互伊甲因囝来讲一下啦。那么检方讲当时有介护人员伫咧边啊，母囝讲无够10分钟的话，那么但母问因囝啦，到底发生什么代志啦？
因老母问伊即个嫌疑犯，因即个二兄啦，死者的二兄啦，对不对？啊，到底是发生什么款的代志啦？那么四种的时阵啊，讲淡定的即个淡的啦，情绪激动啦，提高声量讲，毋是我啦，毋是我做的啦，你也想啊？对毋对啦？啊，你甲想讲，即个新闻讲安尼，啊，拄啊，迄个时阵啊，即个《中国时报》。这什么梦？伊咧讲的时阵呢，因大陆的某的时阵讲看到人头，惊一个，对毋对？骹拢软了，爬袂起来，是毋是安尼？啊，但早起的时阵呢，都新闻都搁报的时阵呢，再翕出来啊。因某的时阵呢，讲挂口罩啊，咧讲都无共款啊。啊，新闻才来讲，啊，进前讲啊，即马来讲，搁讲无共款，毋是无共款啊。是咧进前乱咁报的啦，对毋对啦？啊，所以我定定咧讲啊，这个新闻的时阵实在是啊会多啊，对毋对啦？啊，另外的时阵啊，看到新闻就看甲，会使讲劳动百出啊，啊，你想啊？咱媒体都爱公正啊，对毋对？像我咧公正咧分析啊。啊！你既然讲的时阵啊，症状的时阵啊，症状袂准，就袂准你时啊，搁咧测啦，是毋是安尼先？啊，讲到到底，你迄台的时阵是无问题啊，是毋是安尼？啊，拢是绝对迄台机器拢是正确的啊，公信力有的啊，是毋是安尼？啊，你即马了后搁来测了后，你讲人看人遐尔淡定，迄个对答如流，你再搁讲啊，迄个时阵症状的来测拢无啥会准啊！对毋对？你再去讲安尼先，所以前后拢矛盾啊，是毋是？常常即种咧办人，要是我分局长，马上换人调职，是毋是安尼？乱来的，对毋对啦？你安尼撞着咱的迄警察的一寡迄落甲下牌，对毋对啦？参像媒体就参我安尼才对啦。什么叫做媒体？媒体都要公正判断都要客观对毋对？我规平，所以你来看，莫怪因警方讲啊，咱即摆时阵呢，咱煞毋知要安怎，对毋对？咱若找无证据，最主要找无证据嘛。对毋对啦？啊，你甲我看拗起来是安怎？伊拢毋承认，毋承认无要紧啊！你欺啊办案啊，你着爱找尸首啊，对毋对啦？啊，煞落你甲看，你去厝诶嘛查无一个啥物碗糕出来啊！啊，敢若听厝边咧讲，哎哟，迄敢若会顺咱肝哦，问迄记者问讲，是青啊色哦，青哦，对毋对啦？看人奇个。所以我在讲就是讲，有诶一寡人就是安尼先，害人免举刀诶。我毋是咧讲替即个嫌疑犯伫讲话，毋是啦，是咧讲咱若咧查案，伊也是咧判断一寡代志，爱有逻辑，对毋对？毋是啦，咱若再去有看，但迄个毋知啥物报啦，迄个敢是。我著想讲无甲记起来吼，迄个毋知啥物台咧报，啊，著相翕起来因某挂口罩啊，是毋是安尼？啊嘛讲诶啊，拢无安怎有，因翁嘛是真正常啊，伊即摆毋是诶，你甲想，伊即个报诶时阵咧讲，哇，迄看到一个人头全骹软软去啊！煞讲去啊，敢安尼？我甲你讲，即报咧报，你爱甲注意，伊以后报啥物代志，你拢爱甲注意，是毋是？因为安怎我才讲即种话呢？
因为我早起就是有看，但迄什么啊，都拢翕出来啊，挂银幕挂口罩啊，迄个金头毛啊，啊，伊嘛是讲啊无啊，阮人真正常啊，喙也无什么怀疑的所在啊，好对毋对啦？伊即马讲的时阵尔，讲什么的时阵尔，伊甲因大陆讲安尼讲伊拄啊咱第一讲的安尼，敢安尼？哎，咱休困，听两首歌，小等下再搁转来。来，快乐的马车，快乐的出棚。今日是快乐的出芳期，无限的海洋也欢喜出芳的日子，绿色的地平线，青色的海水。Come on me, come on me, come on me， 莫回来，一路顺风念歌词，吹个声响亮送阮快乐的出芳来。亲爱的朋友啊，请来离，爸爸妈妈，我的写批寄予你，暂时的分离，请你免怪意。Come on me, come on me, come on me， 回来，一路顺风念歌词，满饱的兴奋心情，快乐出芳来。天连海，海连天，归千里。清凉的海风啊，照阮出芳的日子。个人哟，无挂花芳里。Come on me, come on me, come on me， 莫回来，一路顺风念歌词，笑弹着轻松吉他，快乐的出芳来。
来为你献唱一首歌，表示我对你的敬意。我来为你献唱一首歌，是我真正的表示。个人的音乐声，轻轻来走起，脚步飘飘在路边。虽然是无你在身边，我声是为你传千里。希望你会来听见纯情的歌曲送予你。一首歌，表示我对你的敬意。我来为你献唱一首歌，是我真正的表示。个人的音乐声，轻轻来走起，脚步飘飘在路边。虽然是无你在身边，我声是为你传千里。希望你会来听见纯情的歌曲送予你。声轻轻来走起，脚步飘飘在路边。虽然是无你在身边，我声是为你传千里。希望你会来听见纯情的歌曲送予你。真希望会当接受你的爱，你的要求，想着阮的歹环境，我这款的模样，最好是陪伴你饮酒，陪伴你歌来唱。不敢来表明自己的主张。请你免担忧，我是为你想，替你想，不是有心去抓你爱的要求。
会当接受你的爱，你的要求，是着阮的爱环境，我一款的模样，最好是陪伴你饮酒，陪伴你歌来唱，不敢来表明自己的主张。请你免担忧，我是为你想，替你想，不是有心拒绝你爱的要求。后来，咱继续搁转来现场吼。咱即马所进行的节目是阿红无所不谈。咱这节目是每礼拜一、拜三、拜五下晡是2点开始，啊，到4点。以阮由小弟阿红成困，啊，甲咱网友观众做伙啊来关心国家事、社会事、家庭事、教育事等等吼。来，咱继续这个生人头案哦，这个嫌犯啊，这个算讲死者因二兄陈家富，那么入去笼仔内哦，就是这个看守所的哩，那么室友的时阵安尼惊到，要求讲要换房安尼啦，你甲想，敢有可能啊？伊这室友讲要换房，敢有可能讲随甲换？无可能的代志啊！伊都毋是阿扁啊个，啦，伊若阿扁啊，拢随换啦。那么的时阵啊，生做斯文啊，身高无到170公分无到170公分170公分真标准啊呢。即摆对毋对啦？160几公分啊，无到170公分安尼，嘛算讲袂歹啊咧。那么进入家己看守所了后，传出讲共房的收容人惊到哎哟！你人头该生起来哇！这个天大地大，这敢做哇？凡说该困共床的时阵安尼，到半暝啊，甲换我迄拢加惊啦，拢加惊啦！安怎讲？迄是嫌疑啦，尔啦，是毋对啦？伊敢无甲你讲是我做的这个嫌犯陈嫌犯跟陈家富敢讲我做的呢？那我做你来惊嘛，较有影呢，对毋对啦？伊讲的是哪手法？伤过恐怖啦！加上陈嫌入家了后，拢袂讲一句话哩，话拢袂讲，表情拢真阴沉就对啦。惊一个要求要换房安尼啦。那么另外有好心的这个殡仪馆的啦，殡葬业，那么义务为陈女设这个灵堂啦。21日挂上伊的这个遗照了后，将伊完整。那么遗憾就是讲，伊的这个遗体，甲今日犹原下落不明。
那么咱你来入土为安，哪有可能遐紧的？拜托诶！这所以我以前哪有可能入土为安，对毋对？伊迄查袂出来，迄尸体拢爱去冰藏诶啦，拜托诶！难道恁这众医师啊？难道评我搁较差吗？是毋是安尼？都毋是案情代表啦，讲迄若检察官还佫有疑问，拢嘛爱佫冰起来。哪有咧像咧讲，男女入土为安，是毋是安尼是？那么社会安尼好啊，惶惶不安哩，就是讲大家听到即种诶，即摆人拢安尼做呢。较早落迄个什么啊？搭一件什么遐较轰动啦？对，鸡人惨案啦，迄剁做七地，甲第迄种臭油痰诶，迄长诶、细细角角长诶迄种臭油痰诶，甲等诶鸡人港口，伊咧讲外海是较无外海，结果去互人蒙着你，哎呦奇怪，这臭油痰是啥物啊？哪有白色啊，白石头安尼，结果才破案。迄嘛枪杀啊，较早拢嘛爱枪杀。你甲想啦，对毋对？迄一个甲分尸七地，你甲想看嘛？分做七地，头壳一地。骹手4地5地，身躯甲当做2地，按拄啊7地。那么，会使讲，这个生人头案呢，警方18日。城下嫌疑重大的这个死者陈婉婷的这个二兄陈家富获准。那么案件伫个陈县收押，那么检警封口无对外来发表进度了后，暂时伊的这个定职。不过。昨传出嘉义看守所关监房的，即个毒品甲枪炮案的即个收押收容人，伊若讲收容人，就是案未迄款的，伫个看守所拢无犯罪就对了。是暂时甲你收留安尼。那么，甲会阵那尔陈险共住一间，因为惊死啊，对毋对啦？所以甲分尸即个阵生头案的即个手法的即个嫌疑人陈呢，那么，等下入阁了后，阁无爱讲，无爱甲会顺另外，这个人来交谈你，对毋对？那么伊有讲伊有迄种的顺精壮的这个手册啊，你是毋是安尼？怎要甲人讲？甲人讲，人嘛毋相信。你这都精神有问题啊，甲你讲。是毋是安尼是？那知影人嘛无要甲伊讲，伊当然伊认为讲人都无要甲伊讲，伊当然嘛无要甲人讲，是毋是啊？迄搭有啥物嘿啊？
所以我感觉有当时啊，大家拢爱大声小怪，本来就是啊，对毋对？啊，普通时啊，你无要甲我讲，我嘛无要甲你讲啊。莫讲伊是正宗的，是毋是安尼先？啊，佫说到即马的时阵，政府啦，啊，即个教育啦、学校啦，拢嘛讲，无熟悉你都毋好甲人交谈啦，你也看，对毋对啦？拢甲你教育你，是毋是？所以的时阵无甲人互动，表情阴沉，互人会惊啦。那么拜托管理员讲，是毋是讲会当换房啦？哦，啊，所以的时阵所方回答讲，看卖啊啦，看卖啊啦，哦，对毋对啦？哦，啊，佫爱评估啦，哦，暂时甲安踏就对啊啦，嘛无甲讲卖啦，啊嘛无甲讲卖啦，对毋对？但这我看安踏就到底凡世甲伊对毋对？安怎的时阵无做也是判决，但毋知要偌久的，对毋对啦？那么找适当的这个室友了后，佫再决定啦，哦。但是嘉义看守所的这个秘书林丰才后任，遮的这个传闻啊，你甲想啊？啊，是毋是新闻黑白放、黑白猜、黑白写？是毋是安尼？我即马专门要来看这个新闻的这个漏洞，啊来甲吐槽。哦，这个林丰才伊咧表示啦。编号708的这个陈家富，啊，甲其他的这3名受押禁见的这个收容人，共住共住的这个期间，4个人作息拢是正常啦，无提出什么换房啦，或者是其他的这个要求。那么所长吴英3伊伫咧讲啦。要了解这个状况啦，是安怎有遮的这个新闻通够走出来啦？哦，是毋是讲事实？等伊查看卖影啦。啊，你甲想，监方的都毋知影，你甲想看卖。那么好心的这个众医社的这个业者姓范啊，范洪杰，伫咧嘉义市市立殡仪馆。为这个陈女打起这个灵堂啊！哦，这哦啊，这虽然讲头一个牺牲啦，到尾啊咧，到尾同款啦。啊，因有厝的人啊，到时你落来付啊，对毋对？这真巧呢。哦，这真巧。哦，那么21日早起时挂上陈婉婷的这个遗照。哦，那么范洪杰表示啦，遗照是因家属交予警方的，由警方转交予伊，来摆设的啦。未看到因家属前来祭拜啦。这个你也看，这生理会晓做哩。毋管安怎，反正就死人，你也看，有诶拢尸体咧烧抢啊，咱新闻都有看啊，尸体咧烧抢。抢赢这摊工课就是伊做的，我甲你讲，哇，即马这人嘛毋好死啊，真正毋好死。迄老实讲的，办好到底，你起码无20万以上，绝对无法度人出山啦。你甲想，好啦，咱时间也到啦，无到这就做结束，期待。下一个单元继续收看阿红无所不谈，再见，拜拜哟。